大家好，我是Shirley。今天我们来聊聊2024美国大选和比特币的那些事儿。首先，咱们得知道11月5号可是个大日子，美国第60届总统大选开票。而且这次呀，比特币相关政策可是被高度重视，成了大选的一个焦点。2024年11月5号这一天，不仅仅是美国第60届总统大选揭晓悬念的时刻，更是一个历史性的交汇点。首次有关比特币相关政策成为美国大选中的焦点议题。尽管民主党候选人哈里斯在竞选尾声屡次表态将力挺数字货币的未来发展，但在币圈机构与散户的心目中啊，共和党候选人川普才是那位对比特币抱有真正重视态度的领袖。无论是川普的支持率波动直接影射比特币的价格的起伏，还是两党多年之间来在加密货币问题上的立场差异，都显得尤为鲜明。甚至就连渣打银行的分析师也直言不讳，若川普胜出，比特币年底可能攀升至12万美元一枚。反之，若是哈里斯当选，其目标价则可能缩水为7.5万美元。美国总统大选其影响之深远，波及经济、安全、人权、枪械管理、外交政策、中东局势等众多领域。然而呀，今日我们暂且搁其他议题，专注于探讨大选对币圈的影响。若川普成功连任，哪些明确的因素将助力比特币上扬？反之，若哈里斯任选，比特币市场又将来迎来怎样的变革？事实上呀，川普并非一开始就对比特币青睐有加，这一点与大多数看好加密货币的企业家与政府官员相似。回溯至2021年，川普对比特币的态度尚存疑虑，认为它可能是骗局，或是美元的潜在对手。然而，随着美国后疫情时代的通货膨胀问题日益严峻，川普的态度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最初的迹象显现于2022年底，他推出了个人 NFT 系列，提供与川普共进晚餐、打高尔夫等珍贵体验给持有者抽奖的机会。随后呀，有数据平台追踪到川普的钱包地址，发现他竟持有上千枚以太币，当时总价值超过200万美元。而时至今日，这一数字已增长至600多万美元。步入2024年大选之年，川普的立场愈发鲜明。他不仅多次代表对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 SCE 过度监管的不满，呼吁美国应成为全球加密货币的中心，更受邀出席2024年比特币大会并发表演讲，预言比特币市值有朝一日将超越黄金。那么假如民主党这边哈里斯当选，又会是怎样的情景呢？说到候选人，民主党那边哈里斯，他表示支持数字货币发展，而共和党这边川普那可是币圈人心里的真命天子。你看川普的民调一起伏，比特币价格就跟着动，这关系啊铁得很。比特币这一存在不仅仅是科技的结晶，更是人类携手共进的奇迹。一旦特朗普当选，便誓言要立即解雇 SEC 主席 Gary Gensler。他怀揣着将美国塑造成全球比特币首都与比特币超级大国的宏伟蓝图。他不仅计划在当选后组建一个加密货币顾问委员会，还喊出了诸如比特币除了飞涨就是永不抛售这样深入人心的口号。这些言论几乎成为了币圈的民间信条。他的某些举措无疑是对比特币的市场呈现出积极的回应。在比特币的发展历程中，各式各样的黑天鹅事件层出不穷，黑客攻击、诈骗行为、政策打压等，其中政策层面的不确定性无疑是最为恐怖的。如果说上一轮周期最大的黑天鹅是中国监管的收紧，我们历经了2017年的9·4禁令，以及2021年的全面封杀挖矿事件，那么在这一周期中，拜登政府与美国 SEC 所推出的一系列不友好的会计行为、难以执行的托管法规，以及对各个公司的严厉监管，都让美国币圈企业倍感压力。前段时间 Telegram 的创始人被法国当局逮捕的信息震惊了币圈，一张流传出来的图片仿佛预示着加密货币领域的创始人最终只能面临消失或者吃官司的命运。在这其中呀，美国 SEC 主席 Gary Gensler 更是被币圈人视为眼中钉。如果说他严格监管加密货币是为了保护投资者，也就罢了，但从众多案例来看，他针对加密货币项目的举动似乎并不仅仅是为了保护群众，更像是恐吓币圈公司乖乖缴纳和解金，与他们妥协。甚至还曾出现过 SEC 为了冻结某币圈公司资产，在法院提出虚假证据的事件，让法官都感到无奈。然而呀，在过去2年里，笼罩在币圈上空的监管阴霾，很有可能会随着白宫的易主而迅速消散。我们甚至不需要这位领袖兑现他的所有承诺，只要他能够对过去几年美国当局对加密货币产业过分监管的政策进行改造，这就已经是对比特币的极大利好。更不用说他对于这部分政策可能还有认真执行的打算。当然，有人推测这位领袖是为了选票才开始对币圈进行友好态度，这或许是一个合理的推测。接下来要提到的这位人物，他对狗狗币的热爱可不仅仅局限于选举期间美国大选，
还有那位总是能掀起波澜的马斯克，世界首富狗狗币与比特币的忠实信徒，现在的头号川普粉丝 Elon Musk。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看到这样的新闻？他不仅成功有一双筷子接住了从天而降的火箭，还打算每天向美国宾州的选民赠送100万美元。没错，特斯拉的执行长 Elon Musk 在10月20日宣布，只要你是符合资格的宾州选民，你已登记参加投票并签署了他的请愿书，那么他每天会抽出1名群众送出100万美元。这一活动将持续到大选日，共计17天。值得注意的是这份请愿书上并没有提及任何政党或候选人，而是呼吁大家连续支持美国的宪法第1修正案，强调言论自由，和第2修正案，强调拥有枪械的自由权利。说到言论自由，你们知道共和党和民主党之间有什么不同的看法吗？说实话我也不太清楚。但有个事儿就挺有意思的，川普在他前任总统卸任后，因为推特上说的一些话被认为煽动暴力，结果就被平台封了。所以你说支持言论自由是不是就间接支持了川普？这个嘛还真不好说。不过呢，推特封了川普，结果现在被马斯克买下来了，反而成了川普助任的一大利器。马斯克不仅花钱请大家填写支持美国宪法的请愿书，还搞了一系列活动。这下子科幻媒体和当地民众的眼球都被吸引过去了，很多人特别是共和党的支持者，可能就是因为这事儿去登记投票了，或者是纯粹想抽那100万美元的奖金。这事儿也惊动了不少民主党人，他们说这是公然买票，连宾州州长和美国司法都出来表态，说这可能涉及违法。还有人警告说，拿到那100万美元支票的人最好别去兑现，不然可能会成为犯案的帮凶。不过呢，到目前为止，美国司法部只是给马斯克发出了警告信，还没直接勒令让他停止活动。川普一开始可不只是比特币的支持者，但你看，后来通货膨胀问题一加剧，他的问题直接来了个180度大转弯，不仅仅推出了自己的 NFT 系列，还被发现拥有上千枚以太币，现在的钱包里的资产都涨到600多万美元了。川普要是当选了，他说要开除 SEC 主席，让美国成为全球比特币首都和比特币超级大国。他还打算成立加密货币顾问委员会，喊出了 Never sell your Bitcoin 这样的口号，真是让人热血沸腾啊！谈回美国大选，不得不再说说世界首富马斯克。他不仅仅是狗狗币和比特币的信仰者，还是川普的头号粉丝。Elon Musk, and so I think that became something that bonded them. 你看他每天为了支持川普，在宾州搞了个活动，每天送100万美元给符合条件的选民，这手笔真是让人叹为观止。但话说回来，马斯克这一系列操作可不仅仅是为了吸引眼球，他这钱撒得精准，专挑宾州的选民，这里面可大有算法。因为美国的选举制度可不一样，是州选举人团制度，每次大选总有一些州是民主党的票仓，有些州是共和党的票仓，而宾州等7个摇摆州才是决定最终开票结果的关键。宾州的多元文化和族群分布跟美国大陆很相似，所以有句俗话是得宾州者得天下。虽然还不知道最终的票选结果，但马斯克在大选最焦灼的时候，不仅仅花钱，还亲自站出来主持联署活动。再加上他之前高调的表示支持川普，谁都看得出来他是非常认真的在支持川普。如果说他们之间有私下的合作关系，那很有可能就是马斯克前段时间主张的成立政府效率部门，简称 Doge。你们想狗狗币的缩写也是 Doge， 所以这究竟是巧合呢，还是人为呢？说到加密货币，两党制的美国里，共和党比民主党更加友善。如果共和党能全权执政，那更多利好加密货币的政策就更有可能出台。比如共和党参议员 Lam 就提出了美国比特币战略储备法案，要让美国政府1年购买一定数量的比特币，5年内达到100万颗的数量想想看，如果这样的法案通过，那机构和政府都要纷纷来抢购比特币了。现在来看看民调情况吧。路透社的民调显示，民主党候选人哈里斯大约领先川普3个百分点。但由于过去2次选举川普的民调通常被低估，加上选举人制度，所以哈里斯在一些关键州没拿下，还是有可能落败。经济学人杂志现在的分析是，川普的胜算已经超越了哈里斯，来到56%。而民调机构也显示，虽然哈里斯在全民票选中领先，但预测谁会赢得选举，则是川普领先。如果你们去看看现在最大的线上博弈网站 Polymarket， 那里面的赌徒可真是真金白银压出来的胜率，川普更是远超哈里斯。
不过呀，我要提醒大家，虽然 Polymarket 的数据可能会让很多人觉得川普已经稳了，打算 all in 比特币，但今年的大选结果很有可能在最后一刻才知道答案。所以大家还是悠着点，别急着下注，毕竟没有把握的事情才是最有悬念的。如果川普最终当选，那比特币能不能一飞冲天呢？让我们拭目以待吧。不过这大选结果还没出来呢，谁胜谁负都是个未知数，那比特币很有可能就一飞冲天了。毕竟那些利好的消息还没反映到市场上呢。要是哈里斯当选了，那比特币等加密货币资产在短期内可能会受到打击。但话说回来，他也不像前任总统拜登那么严格，至少他表态要支持加密货币产业发展嘛。最后我要提醒大家一句，大选结果出来前或者出来后，那些跟大选相关的冥币要是大涨了，你可得谨慎点，很有可能是庄家们在借机炒作呢。好了，今天就说到这儿了，欢迎关注 Shirley Talk，Shall we talk？